今天来抓蝉。这昨晚下雨了，今早有露水，雨衣雨裤全穿上了。昨天晚上喝饱了，这两天就缺水。多好的蝉呢！啊，是挺好，谢谢。往山顶走，从山顶往下抓。这么多树叶，我们为啥给它换树呢？因为春蝉只吃树尖最营养的部分。这种子。对，这是作为种子，就吃树尖那点最营养的，就吃树尖这点营养。那你们我大哥知道，我大哥应该知道怎么治。这叫扣筐，把这蚕板啊放一个筐里扛走，换到新树叶的地方。这只蚕小轻快，蚕大的时候这一筐也好几十斤。啊，你这你这个电线不错。这小蚕大蚕不搁键吗？啊，设备挺好。你说明。妈呀，这块可陡了，让我们抓出来。那是别紧，那是别狗，都是喇子。你看这什么地带的？那嘎是吗？哪个？俺呐，这不是吧？那没有了，那没有走。两天还带牛来，多少干？这可不是。现在抓多筐了？没数啊？我还没数，蚕把头了。铲码头来了，咱抓多少筐了？现在8筐。哎，叫他们抓到这里，跟他们先喂过去。看铲码头的衣服都透了。啊，你们这么上来的哈？啊。你们上来，你们喂到这嘎达，就这嘎达抓，往这嘎。往上抓，往下抓。这个抓的，往下抓，再往下抓，这嘎块等下午抓，下午跟它不风凉。吃点蛋糕补给一下。就是能别累着了，累了那么就歇歇。哎呀，抓山倒累不着，就是走道累。现在早晨6点来钟，我们4点半爬上山的。干完，我这蚕干完了。这蚕也干完了。我告诉你，俺们师傅去，然后我给你打电话，他看我们蚕今天多能。打雷了，这一会儿要来雨呀、马上要来大雨了，我们这提前下班，赶紧走，快走啊！走，快！你大爷，俺不怕怎么来了，大雨点来了。我们干了3个小时的活，挣了45块钱，让雨浇回家了。这家伙4点来钟起来。赶紧跑啊！赶紧跑！走树林，快点儿！今天我们抓蝉小分队下班休息，明天再继续吧。